Leo 聊世纪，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今天来看巨楼战队对上 AN 战队。那这场比赛呢是最终一舞啊，也是巨楼战队跟 AN 战队最后的一场比赛了。之后再也没有 AN 战队了，所以这一场比赛是，列入史册里的比赛啊，只能这样讲。好，虽然有点感触，我们就来回归比赛播报。先来看一下波波人，好，黑老人选择了波波人。波波人在下次的改版中获得了造船员，那让他的后期的造船能力这个海战能力更强大。那波波人在前期呢有这个船只的 10% 移动速度，这包含渔船啊，所以波波海陆混合土是一个不错的文明选择，而且陆战的骆驼工兵也是相当强大的一个选项，而且后期有这个八折马厩也可以使用，所以波波人整体打法是偏集中系，而且是强大的文明哦。而且不管是要打游牧的塔攻啊，或者是打一些特殊打法，聪明的移动速度也是很快啊。整体来说，波波人是一个多方面来说哦，选择地图都不会太差的一个文明选项啊。那我会觉得说，如果你喜欢玩蒙古的话，那你应该也会很适合波波人。那我个人甚至觉得，波波人可能比蒙古还要更加强大。好，那我们接下来介绍一下，好，黄色，好，这边是 Riper 呢，这边是选择了孟加拉人。孟加拉人最大的特色是他的大象工兵有这个三项之力，好，抗招降、抗外增伤，还有这个攻速加成哦，这个三项之力用起来是相当厉害的。但缺点就是他的大象没有异端邪术，所以整体用起来还是蛮害怕僧侣科技的。但僧侣这个单位呢也比较害怕这种什么西班或阿兹特克，基本上没有这两国名在，僧侣还是可以用象弓及时赶快反击回去，或是转一些轻骑兵，都是一个很好策略。那接下来介绍一下紫色，紫色是四个人，我们先把巨楼战队全部介绍完。 OK， 拜占提人，拜占提人的话海战有这个火战船的攻速加成，而且枪矛前压相当便宜，而且帝王时代价格升级很便宜的关系所以很可以看到游牧打这个单 TC 速帝王强龙盔这个策略也是蛮适合拜占提人的。那接下来介绍一下道特，选择的是印加。那印加在海战表现并不是特别亮眼，但是在陆战来说它是非常强大的，不管是要打工兵、步兵、枪兵都有自己的一套打法。那团战来说的话，枪队长跟植物盾老鹰都是比较关键的单位。那步兵单位的话，就虽然有投石手，但以团战来说，印加人不太会去出投石手去针对对方的步兵用枪队长，然后搭配队友的一个 combo 会更加适合。好，那开始介绍一下 AN 战队。AN 战队这边选择是亚美尼亚人，亚美尼亚人是上一个新 DLC 的文明那这个文明呢，其实它是海军文明它的爆破船引冠技术点下之后，范围非常广，而且它的战舰可以是射出两发箭矢，所以亚美尼亚人整体打起来并不会太弱。他的打法比较偏向于打这个海战在以游牧来说的话，但是亚美尼亚人有一个很大的问题他的陆战不太行只有这个复合弓箭手能打，还有白血劲友这两个单位要到帝王时代都会比较有强烈的效果。那城堡时代初期还是可以考虑打这个骑兵单位因为他的重装骑士呢在城堡时代是全满的，帝王时代少一个三反而已所以亚美尼亚人的选项其实是不多的，而且工程器方面也是相当可怜的，没有大冲车，也没有重头，也没有火炮，所以通常还是要升帝王时代之后才会有点效果出现。好，那接下来介绍一下绿色，好，这边绿色，好，少年是选择了中国人。中国人在团战表现的热奈亚奴，不是热奈亚说这个中国连弩是比较适合单位那这个中国连弩呢是比较全面性的，想打谁就打谁，甚至连战矛兵都可以反击回去。但他蛮害怕投石机系列的什么重头啊、中头，还有这个大量骑兵 A 上其实也不太好打。那中国人呢，中国连弩的缺点就是手短所以很害怕什么弩炮啊、投石车的。但中国人来说，游牧的打法会比较偏向于打自爆船，因为中国人的自爆船血量特别多，而海战来说的话有一定的优势在。接下来介绍一下 NBL， 选择的是西班牙人。那西班牙人最大的特色呢，是他的
火器单位哦，攻击速度特别快哦，而且它的火炮战舰哦，这个飞弹炮弹哦，飞的速度特别快，所以西班牙人哦，打起火炮来哦是非常强大的，甚至在打这个海战时哦，全出火炮战舰哦。有这个打法在哦，但是是非常大傻逼的一个做法啊！如果你黄金够多的话，全出火炮战舰是没有问题的，玩起来是相当舒服啊。但是蛮害怕大量的这个自爆船，所以西班牙人在这个阶段里来说，可能会打陆战为主啊。因为他的西班牙征服者在游牧来说是不好解的，非常难缠。那中后期转僧侣战也是相当强大的一个文明。接下来介绍一下这个蓝色，选的是曲折罗人。曲折罗人呢，天性是可以把这个驯服的绵羊放在魔方里慢慢产露出来，而且骑兵单位的增伤效果非常多，像这个骆驼打骑士啊，或者闪避马打工兵，哦，这个伤害都是非常不错的一个文明啊。所以如果你想要克制敌方的游侠的话，曲折罗人是一个很好的选项。而且驱逐罗人到了后期还有萨地利可以减少食物消耗减免，整体来说这个节奏玩巧并不太差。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两边的选择打法。好，现在两边都升到了封建时代，那大部分的人都是打这个直程流程，好像没有人打风块吗？哦，有人打风块，尼可夫这边是打风块，还有这个 Viper 也是，两边都是打一个封建快攻。那应该快攻都是打战船啊，战船居多。OK,Viper 是打战船，那紫色这里也是战船。OK, 两边的开局都是一个正常的战舰开局。好，这边看到亚美尼亚人这个战舰哦，直接射两发，哦，箭矢数量很多。亚美尼亚人的战船玩起来就像维京人一样。箭矢数量特多啊，好，射掉。那这里战舰第二发啊，伤害我记得是一滴血啊，但是数量一多起啊，我这个一滴一滴一直慢慢累加上去也是蛮可观的。好，但尼可夫现在正面被插塔，道特直接拿一个塔攻。那印加人塔攻的话，还有一个优点哦，就是他的石料消耗会稍微少一点点啊，可以稍微省一些建塔的成本。好，那是尼可夫不太在意自己家里发生什么事情，赶快继续用渔船，用那个战舰压制敌人。好 ，Hera 这边没有出战舰。好，后方这里又补了一个箭塔，倒头继续补箭塔。Hera 这边是直升城堡时代。好，升城堡时代最快的看起来是 Hera 了。好，塔套霸占亭火战船过来看一下。哎呀，这个四艘战舰哇，不敌众，就算我有攻速加成了，哎，不到对手就没有意义了。 OK, 但这边战舰两边相遇，但是霸占亭的火战船攻击速度真的是好快啊，哇，血量掉得好快。 OK, 但是现在战舰的优势明显出来了，我有射程优势但你没有。好，亚美尼亚这边是稍微用箭塔想要去争取点时间，箭塔里面并没有放人，那道塔里面是放了五个人，想要赶快针对这里的经济作为打击，后面补了一个新的箭塔想要封住所有的牧区。那右边就是队友了，其实尼可夫只要守住前后方就行了，右边是队友暂时应该不会有太大问题，待会就算这里被骚扰继续往右侧就好了，不用太在意去跟对方对塔，最重要的是要赶快把木头继续稳定下来，战舰要继续补。好，那尼可夫可能没有办法如期顺利升到城堡时代，待会可能要再补一些木头，按一些渔船哦，会更好。好 ，Viper 这边战舰继续给压制，驱逐罗人这边的战船码头里，哇，躲了五艘船啊，还有三个火战船。OK, 这边升到了城堡时代，火炮战舰赶快升级上去。好，上方战舰也在被追逐当中。
波波人船舰移动速度很快，所以不管是出战船或火战船都可以追到对手。所以为什么会说波波人打海陆混合土，其实是一个很不错的文明。哇，这个打起来是舒服啊，可以追着人家打啊。好，中间这里有大动作了 ，NBL 果然赶快挖出一根城堡，直城转西征，开始要火枪开变了。好，白人艇这里是转出了森林鹰队，应该是有感觉到 NBL 在家里附近，应该是这个模仿有看到，这个视野应该是看到城堡。好，那这边一只森旅可能会有点难打，要赶快双修道院了，赶快去生产森旅才行。好，加尼可夫 TC 已经被伯伯人的城堡给压了一根堡了，被拆掉之后，后面补了一个新的城镇中心，这里直接围死不交流。你该建塔，我往后撤，反正右边是我队友。那 Hart 这边城堡时代，待会要思考一下要打什么策略了。那目前如果伯伯人打马弓的话，那自己可以选择骆驼或者是闪避马，都是相当适合的。这两个都可以打。OK， 看起来 NBL 火枪在囤了。那只要三支火枪哦，这个西班牙征服者就可以秒杀一只村民。好，囤三支就出来。哦，刚刚讲完就出来了。好，这边来看一下，哎，看到就走。这边反应很快，但 NBL 也没有鲁莽上前，应该是有意识到这里有僧侣啊。好，中间这个战区哦是一级战区。后方的中国联奴已经开始登场了。中国联奴这个单位真的是无法无天啊，在游牧团战来说是一个很强势的单位，只能用这个投石车弩炮或是战矛兵才会稍微能反击哦。而且用这个工程器单位哦，只要中国联奴秀得好，也可以秒杀工程器啊。来看一下这边，哇，直接被秒杀，就知道这个中国联奴多么厉害啊。好，中国联弩现在数量慢慢堆叠。那通常中国在打这个中国联弩的时候会搭配投石车，所以待会中国应该会补下投车来攻城。好，后方的闪避马没有东西，继续打，要不要先去巡逻一下？来看一下 NBL 的西征啊，他的西班牙征服者应该在这个战区来说是相当关键的一个单位。好，这里想维持，但被闪避马抓掉。好，孟加拉人 Viper 转出了僧侣。那 Viper 这边僧侣天生自带双防三点，孟加拉人的僧侣蛮厉害的，就是秒一端协作，稍微可惜。好，这里不能回头招，这一回头招可能就没了。但是中国很想要去追僧侣收村，逼退僧侣。再聊再继续收村了。好 ，NBL 这边出了几只西班牙征服者之后，转出来了三 TC。哦，三 TC 转四 TC 吗？哦，这应该是蓝色的 ，Hart 的。好，这边西征之后开始转农，待会想要打一个大后期。这边塔套已经转出了僧侣关系，暂时火枪并没有占到太多的甜头。那骆驼工兵打西班牙征服者其实也很透，但以基本伤害来说的话，骆驼工兵还是打不赢西班牙征服者。哇，真的是没办法，被射掉好多只。这就是西班牙征服者在游牧时多么强大的一个特点。那我是觉得在游牧最强的这种保兵优越应该是缅甸的飞镖骑兵哦，甚至连西班牙征服者都可以爽爽吃干净哦，因为攻击速度比西班牙征服者还要快。好，那上方战舰还在互相打来打去，尼可夫继续贯彻自己的职责吗？打海战，看起来好像没有资源打了，只能出渔船捕鱼。接下来他要自己开始回农一下。好，这里有点关键哦。哇，投石车第一时间被点掉。虽然 Viper 转出了投石车想要来砸中国联弩，但是被西班牙征服者直接一发给变掉了。好，骆驼工兵努力去点村民，中国
直接补一根大亨宝，哇！这根宝盖起来 ，Viper 两个城镇中心都被压制住了、啊。好，这波打起来 ，Viper 是稍微有点不利了。闪避马过来想要解投石车，投石车血量掉的有点快，闪避马输出还不错，后面城镇中心有收村。继续补，继续补，拉村民去反击一下，反命马两只残血跑掉。好，左边的骆驼佣兵一直在跟随着中国联武的方向，一直想用自己的射程优势给对方压力啊。但其实骆驼佣兵也没有射程优势哎，他射程是4+2，有点微惨啊。骆驼佣兵的缺点就是射程稍微短了一点啊。好，这里小心，又被射掉了一只骆驼佣兵，好难打中国联弩啊！打西征还行啊，打中国联弩就有点亏了。好，再躲，这边躲得很好，再顶掉残血的中国联弩，两边数量已经开始差不多了。西方征服者吃弱攻，哇，这个暴血瞬间三只西征倒光。好，右侧开始有点反应了，城镇中心旁边出了一台投石车反制 Viper 的城镇中心， Viper 的城镇中心这样子一来就好像最后一个勒，哇，上面这个也被压制，这个也被拆掉， Viper 直接变成一个死人，哇，这一根宝价值连城啊，中国这根宝马上速补连弩，只能用投石车压制了，这里还有出更多投石车。好，到了这里是继续农。到头要打中国联弩的话也很简单啊，投石车出出来，开始给对方压力。好，尼克夫升到城堡时代，先出投石车压制 Viper。哦 ，Viper 这里还有个 TC， 但这两个 TC 依旧还是被投石车砸，弄得很不安心啊。哦，看起来 Viper 他们这一波有点危险，那上方的塔套是属于关键了啊。但是现在班兰廷只出个三旅的关系哦，暂时帮不到队友，只能先赶快自己开农到帝王时代，看是要转强弩啊，或者是要转这个便宜骆驼帮忙压制。那如果转骆驼的话，打中国联弩也不太好打，而且也没有办法打这个西方征服者，除非数量够多。所以这里班兰廷人要怎么打是个关键。好，这边拜登廷决定要打僧侣，继续升级僧侣，印刷技术跟启示思想都补下。好，左上方看起来打斗有点被推回去，这里补了新的一个城镇中心，道特这边 TC 可能要赶快绕，把这个村民放出来，赶快跑了。好，这里补下一个新的城堡。Viper 真的有点惨啊，走到哪被搬到哪。OK， 下面就补了一个新的城镇中心。哇，这个中国联弩直接硬扛城堡，也太勇了吧！又死了一堆。好，中国联弩遇到城堡也是无可奈何。现在下方 Dot 跟 Hera 还有 Viper 三个人在下面瑟瑟发抖啊。现在紫色虽然刚刚像个死人一样，但是现在补了投石车之后，稍微压制对手。但是 Viper 也转出了僧侣，可以招降投石车，所以现在投石车没有办法轻松砸了。完了完了，这个投石车能跑得掉吗？哦，结果被招降收村，这个直接拉村去扁就好了吧？想用投石车去打他吗？赶快贴近 ，TC 射掉。OK， 现在 Viper 用少量僧侣也是给对手一些压力在。好，结果正面没有僧侣，投石车可以
投石放题啊，投 Stacky 后来，哇，一直投一直爽。好，这里是转出了枪兵配僧侣，防止漏满，是一个不错的策略。帝王时代待会还可以转出火炮来，还是要直接鬼转火枪、拜占庭火枪、僧侣还有骑兵，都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策略。好，左侧中国联盟再一次往前到帝王时代，转出了化学三级色，巨型同时机，赶快铲！这里不赶快铲巨头，就不能继续进攻。好，右侧如火龙兵，赶快回头打下尼可夫。尼可夫这里有一个新的城镇中心，压了一个新的城镇，压了一根新的城堡，这是城镇中心。阿塔这里是驱逐罗人，继续出骆驼跟骆马。好，上方的巨型投石机继续攻城当中。NBL 帝王时代也升级上去。但这边 NBL 转火炮也很危险哦，很容易被拜占庭的僧侣给招降。但是这边是点下了霸权，霸权点完之后，丑敏拥有战斗能力，打这些巨型投石机血量掉得非常快。NBL 霸权都跟超派铁拳即将开打，直接一拳一拳把这些僧侣送上天啊！哇 ，NBL 这边是非常果断，直接拉丑敏跟对方打一个正面对决啊！还打出来一场不错的奇效。好，左边的中国巨型投石机也慢慢开始变多了，第四台也来了。中国联盟在这个时间点还是没有太多敌人，只要你过来敢跟我对 A， 我就敢用大量的箭矢回敬给你。中国联盟表示，游牧我不算弱。好，这里有更多的村民直接过来暴打，手撕了一个射箭场。这里要转火枪了，霸占庭这里不转火枪会很难受。哇，村民还在打，这里转出了枪兵，但是现在枪兵打村民效果不是很好，用僧侣用招降敌方村民效果也不是很优。霸占庭遇到霸权，真的是这个时间点真的是无解啊！好，下方这里看一下。好，现在尼可夫也是闹了一个帝王时代，巨型投石机也开始帮插。巨额楼战队好像这把不行了。现在印加打这些兵也不是很好打，打老鹰应该是最好的选项。好，哈特这边骆驼过来，上方 NBL 可能用村民就可以搞定对手吗？好，骆驼工兵也开始慢慢成型了，精锐骆驼工兵攻击力8+4，哇，这个8+4伤害很高啊，射程7点，中国联盟现在也是7点。好，这里波波转出了火炮，哈 Hera 这边稍微用骆驼工兵反击回去了。中国到帝王时代明显不太好打，有火炮的文明了，而且现在有老鹰在，可能自己要转一些重装骑士帮忙扛前线会比较好，只靠中国联盟的话还是很容易被印加的植物盾老鹰给压着打。植物盾老鹰最麻烦是哦，远防高达10点哦，中国联盟怎么射都是一滴哦，而且有点火箭技术，8+6那就不是一滴血。好，巴伦廷短出火枪之后 NBL 现在有点难打了，用村民术、村民暴打的战法已经行不通了，毕竟人民最后还是会怕枪枪的。好，中国联盟上来包夹拜占庭，拜占庭这里直接被三国联军阿特的落马也过来，巨型投石机、中国联盟还有 NBL 的兵力， NBL 只有巨型投石机没有其他的兵种，遇到火枪的话拜占庭赶快转战马哦，去反击火枪就行了。好，城堡全速拆除。现在 Hera 想要反击回去，但 Hera 这边已经打出了 GG。我们恭喜 AN 战队拿下比赛胜利，巨楼战队输掉了一场比赛啊。OK， 那我们看一下经济的部分。
那经济的部分是由 Hart 驱逐路人拿到资源上的胜利。那这一场的关键哦，应该是尼可夫哦。尼可夫这边看起来前期很惨啊，但他在前期有做到这个战舰的压制哦，中后期哦也赶快迅速复活，然后三 TC 到帝王时代转出投石车巨头和赶快帮拆。而且 DOT 前期花了太多资源在针对尼可夫哦，其他队友也是哦。那尼可夫一次吸了三家火力之外啊，还用自己的战舰哦骚扰到对手。所以我是觉得 MVP 啊，看起来是尼可夫这边是做的最好啊，对他做了吸引对手的事情啊，然后自己又可以自立自强，把这个城堡盖起来，赶快坚守反击。那 Viper 这边应该是最惨的啊，直接被中国押宝压掉两根城镇中心之后，来下边开农，结果又被尼可夫的投石车打回去啊。整体来说，节奏是被大人很差。那这边硬加道特前期插塔的关系，所以帝王时代没有那么快出关。即使出关啊，其他队友也快要没有呼吸了。那 Hera 这边呢有骆驼工兵在，但是上方的巴兰廷直接倒的话，待会就是要四打二了。道特加上 Hera 两个人啊，要扛两架。毕竟 Viper 跟巴兰廷都倒了，那就没有太多的机会了。毕竟尼可夫也已经浓到帝王时代。这个复合弓箭手巨型投石机哦，都样样成型，甚至连僧侣啊都已升级差不多了啊。好啦，那么今天影片也就差不多到这喽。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啊，请记得帮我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